受激情的兄弟再次为你们响起。你是否还记得我们追寻麦C的足迹？你是否还记得这首久违的旋律？在这时间做好你们的准备，一束黎明的曙光送到你我的身边。我拼了命的努力，我只想证明自己，现在这个社会没钱谁能看得清你，生活中的压力它被我化作动力，混了好几年我仍然没有败点出息，感情上的失意它被我看作激励，咱们还是得爱情它是个什么东西，我不想再失去，我继续努力，可是我的道德还是他妈一败涂地，我再一次的激情，我再一次的努力，再一次的我换来的硬是迎头痛击，当我往前追的时候，我会把麦抓得更紧，痛苦的满足了还要继续装傻，我的梦只是一个简单的想法，一些不敢做的事和很多不能说的话，一些很多人都以为是成功的代价。